M16 中沙大桥耐洪耐震能力提升改善工程暨西螺交流道穿越桥改建工程。中沙大桥北上施工现况。P414L 新设墩柱施作， P415L 钢板桩打设。P40C 钢板桩拔除， P41C 钢板桩打设。P38C 新设基础钢筋绑闸。P34冒梁钢筋绑闸。P27 及 P29 冒梁直径钻孔。P25冒梁混凝土养护。P20L 支撑板铺网胶制。P12冒梁钢筋绑闸， P13圆剑桥打除， P14C 钢板桩打设。中沙大桥南下施工现况。
P22 新设基础墩柱式座。P33 元剑桥打除。P42及 P44 新设墩柱式座。西螺交流道穿越桥施工现况。桥台基桩式座。南下主线玉立埃梁式座。线交为线况北到南。台一线交为线况南到北。